来，咋了？又不好使了。不转了，现在？没反应。我操，换副碳刷就能转，但是啊，电机啥样不一定呢。哟。行，挺好。5块钱。哎，过来个啊！哎呀，看看这个啥毛病？这啥动静啊？哎呀，又是轴承。哎呀，80，哎呦，下岗，这个也换了。老妹儿啊，拿一个6200和一个6202。哇，你上哪儿能有这体验呢？对不对？花那个钱坐那个过山车，啥用啊？没事看看我抖音，25。来，哎呦我，这钻子有点黑了呀。碳刷是没啥了，换一副试试吧。多少还是有点声，但反正比之前强点。能对付用。哎，好嘞，完事儿，5块，慢点啊。角膜是不转呢？碳刷还是开关的？看看啊，碳刷没事，应该是开关的事儿。哎呦天！好嘞，10块，这个咋的？哇，它应该轴承有点问题。哎呀，608。碳刷没事吧？这副碳刷也不太好了，换一个。换一副啊，这碳刷。哟，粉丝先吃。哇，这回声对了，没杂音了。哎，15，啥时候放假呀？放假。行，过来一个啊。